家很多人都听过国乐呢跟流行歌结合哦，但是一定很少听到国乐跟英文歌的结合哦。同时呢，我们还加入了一些电音的编曲哦，希望大家呢能够对这个国乐不要再有那种传统的观念，希望大家今天可以更认识一下我们国乐哦。那再说一次，我们今天是什么乐团？哎呀。是不是想睡觉了？这风吹起来太舒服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什么乐团？哎，没错。那有一些刚到的朋友呢，可能不晓得哦，因为今天呢，我们2点半、3点半、4点半都有表演哦。那刚刚呢，有看到演出的朋友都知道我们是天选乐团，但刚到的朋友哦，可能还不晓得哦，我们是天选的 Chosens， 我们呢是跟国乐还有电音融合的一个乐团哦。那刚刚在第一阶段，其实第一首歌哦是我们天选的单曲啊。那接下来呢？